大家好，这一期内容主要跟大家分享特斯拉相关的4点内容。第一 ，Model Y 的实际续航表现；第二，Model Y 露营模式的能耗；第三，特斯拉专用床垫 Testcam 的使用体验；第四，惠州罗浮山自驾露营的感受。我们现在从东莞出发，车子剩余的续航是428公里。这里到惠州罗浮山营地的距离是54.4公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出发吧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营地，然后现在剩余的续航还有342公里。出发的时候是428公里，那减去342公里，就是实际用掉了86公里的续航。那我们实际里程是54.4，那相当于我们的使用率是63%。可能因为这里是罗浮山，然后过来的时候部分路段是在爬坡，所以能耗相对高一些。这个营地附近还有一条小河，小孩子们都玩得很开心，玩到都不肯回去了。有机会还是要多带小朋友出来户外玩，多出出汗，多晒晒太阳，多亲近大自然。到了傍晚，周围都支起了烧烤架，太阳快下山了，然后我们吃完饭也准备拿这个床垫出来铺了。这个床垫是 Model Y 专用的，放在前备箱刚刚好。它使用还是挺方便的，打开然后一块块这样拿出来，按照对应的位置铺好。再套上床套，效果还是很平整的，然后车内每个犄角旮旯都填充的很完美。我们是把床上的3件套都带过来了，小孩子也很适应，然后不哭不闹，到点睡觉。把车子调到了露营模式，然后我们也睡了，晚安。天亮了，睡得其实还可以。小朋友睡一觉睡到天亮，然后我们晚上中途还起来了1-2次，主要是有点挤。如果是小情侣2个人出来玩，应该会睡得很舒服，所以还是趁年轻多出来玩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开了一个晚上的空调之后，剩余的里程还有166公里，也就是说从昨天晚上8点到今天早上8点，这12个小时，一共用掉了176公里，相当于1个小时用的是14.7公里的续航，这还是可以接受的。首先用电驱动，车子不会抖；其次不用怕一氧化碳中毒；还有就是开了露营模式，车子会智能换气，也不会怕缺氧窒息，整体还是挺舒服的。接下来就回家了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回到家剩余的续航还有多少。Later。 好了，我们已经安全到家了，然后剩余的续航还有79公里，现在已经插上了充电枪，在晚上12点补电的时候会开始充电。所以你看，我们几乎是跨市去到了另外一个城市，然后中途开了12个小时的空调，到第2天再回来，还能剩余接近80公里的续航。所以开着这个车在珠三角跑，几乎没有太大的里程焦虑。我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我接下来会继续跟大家分享更多关于特斯拉 Model Y 标准续航版的使用体验，欢迎大家点赞关注，拜拜。